苹果电脑支持多桌面的操作方式，按下键盘上的 Mission Control 键，或者是点击 Dock 栏上的 Mission Control 图标，然后将鼠标移动到屏幕的右上角，点击加号就可以增加新的桌面空间。系统最多支持16个桌面。在新的桌面中，右键点击，选择更改桌面背景，还可以为每一个桌面设置不同的桌面背景。使用多桌面的好处是，我们可以把不同的应用程序分配在不同的桌面中显示，并且可以通过快捷键、触控板或者是鼠标进行自由的切换。对于需要同时运行并在多个应用程序之间切换的用户，多桌面可以提高工作效率。将程序窗口分配给不同桌面的方法是，打开 Mission Control 之后，将应用程序的窗口直接拖拽到其他桌面，或者是首先进入一个新的桌面，使用右键去点击程序的图标，在选项中选择分配给这个桌面。删除桌面的方法是，打开 Mission Control， 将鼠标移动到准备删除的桌面上，并停留一会儿。这时候桌面的左上角会出现一个删除按钮，点击就可以删除桌面。另外，如果按下 Option 键，也会看到删除按钮。在 Windows 中，有一些应用程序会常驻在屏幕的右下角，并留下一个图标。在苹果电脑中也有类似的功能，只不过这些图标会集中在屏幕的右上角。比如我们点击屏幕右上角的放大镜图标，会弹出一个叫做 Spotlight 的搜索框，在这里输入文字，就可以在苹果电脑中搜索与文字相关的所有内容。接下来我们点击屏幕左上角的苹果图标，进入系统偏好设置。在这里可以对苹果电脑进行更加深入的设置，但是对于初次使用苹果电脑的用户，我们现在并不需要去了解每一个参数的作用。这里有一个使用技巧，如果我们不知道某项功能应该在哪里去设置，可以直接在窗口右上角的搜索框中输入文字进行模糊查找。比如我输入蓝牙，这时凡是和蓝牙有关的图标会变亮，其他的图标会变暗。搜索框下面还会出现和蓝牙有关的具体内容，我们可以通过键盘的上下箭头来浏览，和内容对应的图标也会动态的变成高亮显示。找到我们需要的功能之后，直接按下回车就可以进入具体的设置。在系统偏好设置中，点击显示全部即可以回到主界面，利用前进后退的箭头可以返回刚才进入的设置。如果是按住全部显示不放，还可以显示所有的设置项目，并且在不同的设置之间快速跳转。除此之外，在显示菜单下面选择自定，可以自定义哪些设置出现在面板中，勾选之后按下完成立刻生效。对于初次使用苹果电脑的用户，我们建议应该首先了解一下语言和文本的设置。苹果电脑原生就支持多种语言，不像 Windows 每种语言必须安装对应的版本。在苹果电脑中设置不同语言的方法，就是把我们选中的语言拖拽到最上面，然后选择注销电脑重新登录就可以了。另外，在输入源栏目中，我们可以对输入法进行设置。除了常用的拼音、五笔，苹果电脑还支持在触控板上手写输入文字。切换不同输入法的快捷键是 Command 加上空格键。在系统自带的中文输入法中，按下 Shift 加6还可以调出许多有趣的颜文字表情。切换到触控板手写输入的快捷键是 Ctrl 加上 Shift 加上空格键。对于一些生僻的文字，利用手写输入就非常方便。比如我们知道上面一个小，下面一个大是尖字，那么上面一个大，下面一个小是什么字呢？手写完成之后，我们需要在触控板对应的位置上点击来选择文字。现在我们选中这个字，然后点击菜单栏上的输入法图标，找到查找输入码，它就会自动显示这个字的读音了。这里显示它是一个多音字，念涛或者是眼。除了系统自带的输入法，用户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安装第三方输入法，比如搜狗输入法、Fit 输入法等等。在系统偏好设置中，我们再来看一下 Dock 的设置。通过大小滑块可以直接调整 Dock 栏的大小。系统默认情况下，放大比例是关闭的。开启之后，当鼠标指针划过 Dock 栏图标时，图标会自动放大，显得更加生动。另外，我们还可以设置 Dock 栏的位置，分别是屏幕的左侧、右侧和底部。实际上，在 Dock 栏的分割线上点击鼠标右键，也可以查看到相应的选项。在 Dock 栏的分割线上，
当鼠标变成上下箭头的时候，按住鼠标不要松开，直接上下拖拽也可以调整道克栏的大小。最后简要介绍一下道克栏上这些应用程序的作用。Finder、Launchpad、Mission Control 刚才已经介绍过了。接下来是 Safari， 它是苹果的网页浏览器，相当于 Windows 下面的 IE 浏览器。然后是邮件，相当于 Windows 中的 Outlook。下一个是通讯录，可以管理我们的联系人信息，还可以配合 iPhone 同步使用。接下来是日历，可以为重要的日程添加提醒，可以配合 iPhone 同步使用。下一个是提醒事项，相当于一个简单的任务提醒列表，也可以配合 iPhone 同步使用。接下来是备忘录，可以记录一些备忘的信息，并配合 iPhone 进行同步。下面一个是信息，也叫做 iMessage， 它可以在苹果电脑、iPhone 和 iPad 之间发送免费的短信。接下来是 FaceTime， 它可以在苹果电脑、iPhone 和 iPad 之间进行视频通话。下一个是 Photo Booth， 它可以通过电脑的摄像头拍摄搞笑的照片。接下来是 iTunes， 它可以管理电脑中的音乐、影片等资料，还可以管理我们的 iPhone 和 iPad， 以及访问苹果的在线商店 iTunes Store， 为 iPhone 和 iPad 下载应用程序。下一个是 Mac App Store， 我们可以在这里找到各种苹果电脑的应用程序。最后一个是系统偏好设置，